要讲身体健康强壮，不能缺少蛋白质的摄入。鸡蛋是蛋白质的主要来源，许多国外的运动员通过蛋白质粉和鸡蛋来获取蛋白质。蛋白质不仅可以补充人体所需的能量，还有助于将体内的脂肪转化成肌肉。鸡蛋中的蛋白质非常丰富，牛奶、豆浆、瘦肉等食物中也含有蛋白质，但是蛋白质的含量没有鸡蛋高。正常人每天食用一到两颗鸡蛋就可以获取每天所需的蛋白质了。如身体缺少蛋白质，身体会给我们发出几个信号。一、记忆力减退，精神不集中。二、体质虚弱，轻微运动易盗汗。三、容易发胖。四、指甲和头发无光泽。如有这几种情况的时候，可以通过鸡蛋来获取蛋白质。蛋白质对我们的身体有很大的作用，要想身体好，鸡蛋不能少。鸡蛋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最常见的食材之一，几乎家家都有储备。但是当你的身体出现这种情况，你需要注意一下，就先不要吃鸡蛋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